收获，寂寞才沉默。我看见自己写下的信息，把自己放在卑微的后头，等很久，想你会回流，幸福快意是什么？爱的痛了，痛的哭了，哭的累了，日记本里也有执着，记载着你的好，像上瘾的毒药，它像期待的气息，写着许多事，都是关于你讨厌被冷落，习惯被收获，寂寞才沉默。